今天住的也是豪华的露营区，它是一个户外的泡泡屋，然后还有一个户外的浴缸。这个就是来这边必拍的完美吊床。飞机咖啡厅是不是超级酷？它是一个活生生真的飞机去改建这个咖啡厅。它其实算是一个人造景点，这全部都是人工的哦。其实你看它还蛮漂亮，就是会有一种蓝色的梦幻的感觉。大家好，我是艾瑞麻薯。今天清迈这一天，我们要往郊区走，会去一个很特别的咖啡厅，还有一个完美景点，还有一个超厉害的深山民宿。一般人出国可能就是自驾会比较方便一点。虽然我们在国外有自驾经验，可是在泰国我们没有自驾经验，比较担心交通的问题，还有停车之类的，也不想要研究，所以我们就是上网找了包车，发现泰国包车超级的便宜耶，之前一台车大概4800，不会到超贵，所以一群朋友来超级推荐包车，就也不用自驾，不用找停车位。然后我们第一个今天要去的就是这个飞机咖啡厅，是不是超级酷？它是一个活生生真的飞机去改建这个咖啡厅，在泰国有名一段时间了，因为之前疫情没有办法出国，大家都很想要出国，所以就多了很多这种飞机咖啡厅的热潮。我刚刚已经先买了机票了，然后现在可以准备登机啦。35度，现在泰国35度哎，我们是泼水节前后来的，然后是泰国最热的时候。哇，你看这个隐形太大了吧？因为其实我没有想来这个景点，这个景点是少女想来的。我想说飞机咖啡厅感觉很假，很壮观呢。我们上去登机看看，听说里面还原度很高。我们在下面买好机票就可以直接进来登机了，把机票给柜台之后就可以自己去找位置了。包机耶，哇！而且他很聪明哎，他最后面好像是镜子，让你觉得还是他是真的位置。真的位置啊？对啊，真的位置啊。哇，这很大哎。它就是整台飞机啊！我发现前面椅子比较大，比较舒服的是商务舱，后面是经济舱。经济舱的桌子真的比较小，坐在窗边这边真的有飞机的既视感，就很适合拍照。然后这边我对，可以。那我觉得等一下要拍放行李。除了机舱可以喝咖啡之外，这边还有驾驶室可以进去拍照，然后它还有衣服，这边是免费的，而且还有小朋友的跟大人的，甚至连帽子都有。你看这是短版，我是小时候短版的啦。可以啊。因为你看这个是长袖，对，你觉得呢？短版。但是小朋友的太窄了啊。哦，可以啊，我觉得可以。真第一次进来到驾驶舱，但不确定是不是真的长这样。真的，这台就是真的服役过，他就退役了。好酷哦！然后它这边都是可以转的哎，考机师也太难了吧？这边有几个按键呐？太夸张了吧？比想象中的让人惊艳，然后那个航空迷会非常的喜欢，对，小朋友会喜欢，男生也会很喜欢，然后女生也会觉得很赞，对啊，又很清脆。我想到一个拍照是这样，对啊。什么？看少女圆梦了。Mayday！ 你小声一点啊，别来了。弹跳，按前面那个红色键好像是弹跳，你的那个。拉伸！快点，你机能了哦。天哪，这边超酷，很像环球影城的。它除了有这个飞机咖啡厅之外，它还有一个饭店，然后饭店旁边这个是电脑位，这不知道是什么概念，然后很像是美国的加州环球影城。最那边还有摩登原始人，等下带你们看一下。换好衣服，准备要出发下一个行程。这个就是包车的好处，随时想要换衣服或是大包小包都没关系，就是换好衣服直接丢在车上就好了。但因为这是我清迈找了很多景点，可是每个景点不一定都是适合穿一样的衣服。等一下我们要去完美咖啡厅，穿刚才那套就不适合，刚才穿的这套也不适合刚刚在飞机咖啡厅，所以就是我会比较想要换衣服去做拍摄。包车就有这个好处。那有些人如果一直流汗啊，就可以拿毛巾或是多换几件衣服。对，而且我们的包车很赞，它有附水，车上超多水，然后司机很贴心，还有一个冰桶，好像一个私人的保姆。但我东西很多，我都准备好了，我要换的包包直接放这边，然后这是我们笔电，然后空拍机等等。那上面有很多东西，可是不是每一个地方都可以背空拍机，一直背又很重，所以有包车的话，它就可以直接放在这边，超级的方便，然后又有冷气。那我们这次找的包车是泰安旅游，这间旅游是合法经营的旅游平台，所以对我来说会比较开心一点。出发前的话，一样是会把司机跟我们一起拉到一个群组，然后里面还有一个中文客服跟一个机器人翻译机器人，我觉得超酷的，因为他们的司机是泰国人，简单英文是可以沟通的，但是有时候想要精准的对话的话，你怕没有办法沟通也没有关系，因为只要在群组输入你要打的中文，翻译机器人就会帮自动的翻译。再来的话，其实因为我们每次出国都想要拍摄一些旅
店，然后想要分享给大家，所以我们清迈的5天每天都在换饭店，包车的话就非常的方便。看到后面空间超级大，所以每天我们就算换饭店的行李也不用担心。在开往民宿的路上，然后刚好这边有一个网美景点，网络上的评价蛮两极的，然后我们想说来帮大家踩点看究竟值不值得。天使瀑布公园飞机咖啡厅开过来只要15分钟，蛮近的，然后它门票是80元。它其实算是一个人造景点，这全部都是人工的哦。其实你看它还蛮漂亮，就是会有一种蓝色的梦幻的感觉。重点是我觉得这边很棒的是树很多，所以就在树荫底下，然后非常的凉，很消暑，还时不时喷气。我觉得这边好像比我想象中的好。我一开始有点抗拒来这里，因为网络上说这边就是很多团客都会来，然后看下来再还好。重点是我觉得很凉很赞，它的体质就会有点像是我们台湾那种景观餐厅，什么薰衣草森林之类的，但是这边做的就是更漂亮、更精致。这边到处都可以拍，你也有一个咖啡厅，所以可以用餐吃下午茶、休息吹冷气都可以。动线就是这边是一个咖啡厅，这样绕一个圈，这周遭是瀑布造景，这半圈是阳光可以洒下来的地方，就还蛮美的。看，这是一大片人工的瀑布，蓝色的，蛮美的哎。这边也可以外拍，两个一起穿白色会非常的好看。其实这边拍起来蛮漂亮的，这边现场感觉很不错，就不会太人工的感觉，蛮像大自然。哇，你没有看到吗？那个水汽跑下来真的很凉。团客来了，所以就一波一波。我们刚才进来的时候都没人，然后现在都是团客。哇，这家的团客有点好尴尬。各位，你们看，清迈的夏天好可怕哦，大流汗了。这边比想象中大很多哎，往后面走，原本只是要找厕所，就发现这一区都没人，然后它是比较有点泰式古厝，感觉是以前的聚落，这边比较惬意一点，没有刚刚那么吵。结束完天使瀑布公园，我们要前往民宿 check in 了。然后我们今天住的民宿也是非常厉害，盖民宿，然后这民宿也是在深山中的秘境民宿，可以看到云海的，另外还有我梦寐以求的那种吊窗，就是可以在外面的吊窗拍网美照，然后还有户外浴缸、户外泡空中荡秋千，任何你想得到的元素都有。等下就一起去开箱。那来分享一下刚刚天使瀑布公园的心得。我们都觉得它比想象中的好拍漂亮，其实它不太像是人造的，而且拍出来效果十分的好。撇除掉真的是蛮多团客的，但如果团客一走的话，那边的氛围还蛮悠闲的，而且蛮舒服。重点是有遮阴，然后有茶水，蛮凉的。然后要建议大家可以穿凉鞋、拖鞋，还有比较快干的衣服，因为那边地上都是沙水，会蛮湿的。然后有一些地方如果你靠近瀑布拍照的话，我刚才就被喷得全身都湿了。终于到今天的住宿 Four Sky 了，真的是辛苦了司机，也辛苦了住宿的服务人员。因为山路有点小难开，然后再来的话，他们这边就是住宿都是在建在山坡地，没有带很大的行李，所以他们搬行李非常重。今天住的也是豪华的露营区，它是一个户外的泡泡屋，然后还有一个户外的浴缸，是集结所有完美的拍照点都在我们这间房间。然后这样住一晚，一个人是3000出，我觉得很划算。带你们来开箱一下。首先就是这个的话，就是你们应该都有在一些欧美的 Instagram 上面看到，会有女生躺在吊床，然后盖棉被，就是这个床，然后想说明天再拍照。但我先踩踩看，这你敢踩吗？敢啊！是吗？可是这个惧高症也是很可怕。我会不会？你会不会就是它限重，可能限重只有60公斤？好，就这样，明天再拍好了。超好笑的。这一整片都是我们的，然后这个是玻璃的泡泡屋，等一下再介绍一下。我们先介绍一下户外，一个户外的浴缸超绝，它是双人的，然后看起来是按摩浴缸，希腊风格的感觉。我在网络上有看到有人照片是泡泡浴，泡泡超多，很贴心欸。这边有附泡泡浴，然后这个的话是我们户外的餐桌，看过去一整片都是瞭望无际的山头，但是这边有点小危险，因为这边的话没有护栏的，我不确定它可不可以招待亲子，可是这边的话蛮不适合小朋友的，因为这边是在深山，所以基本上没有什么东西吃，我们是直接跟民宿预定他们的晚餐，很便宜的晚餐的话是双人 set 的烤肉餐，690元，等一下他就帮我们送来这边吃，等一下再开箱一下餐点。我们这个泡泡玻璃屋超级的美，带你们进去看一下。这个泡泡屋它很大很豪华，你们看可以在里面转圈，而且重点是它冷气很强。我们昨天住的那间冷气其实没有到很强，然后睡到一半还流汗，可现在会冷。它这个里面做的波西米亚的感觉，白色设计为主，加一点木质风、咖啡色还有金色。这边有一个椅子，然后可以坐在这边休息。它的双人床蛮大的，然后我觉得这个很棒，有浴袍，因为它的浴室是在户外的，所以你在外面洗完澡或是泡汤完就可以直接穿他们的浴袍。它居然非常贴心，有化妆镜，然后
这个不确定是没电还是怎样。吹风机也是女生不用害怕，不用在浴室吹的那一种折叠的。居然有全身镜，太开心了！而且它的镜子还是那种金框的，很完美的感觉。其实这在山头完全没有人哦，但是如果你还是觉得你很重隐私的话，这个可以拉起来。但如果没有拉起来的话，就是可以白天太阳叫你起床哦，它可以拉更大哎。就更漂亮。总之我很满意，而且它连这个音响也是高级的感觉。晚上我们可以接蓝牙。帐篷这边出来居然还有一个公共空间浴室，这个浴室比我们昨天住的还要舒适哎，也不到很可怕那一种。它一进来的准备区还蛮大的，然后一样也有一个镜子，镜子是非常重要的。虽然它是半露天，可是它整个被竹子包起来。我觉得虫虫的攻击性比较没有那么的强，这边有帘子，隐私性还算蛮足够。昨天那个真的是太赤裸了，太户外了。马桶的旁边，它这边直接用竹子用成一个门帘的感觉，这个都是竹子哦。淋浴的空间，灯还蛮亮的哎。除了莲蓬头之外，也有花洒，比想象中还高级哎。这边也有一个置物架，你可以放毛巾啊、脏衣服等等的。这个浴室的空间我觉得可以耶，没有到很可怕，也没有目前没有什么虫虫，还蛮不错的。浴室给过。我们现在要荡荡秋千，然后他居然先用一个拉杆把荡秋千拉过来，我才可以爬上去。而且这个超高，给你们看啊，光脚是用不了，超高。你看，没有绳子，好可怕哦。好来 ，OK。1、2、3、go。害怕。惧高症的少女来咯，惧高症的少女。她的。1、2、3、go。3次啊！为什么上台那么慢？好玩吗？很可怕，很可怕啊！就说很可怕，不会啊，第一次后面就不可怕啦。OK， finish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 访问一下，怎样？好可怕，好玩吧？好玩吧？啊，还要再第二次吗？不要，认真。结束了。我觉得好好玩哦，结束了这个很猛哎，这个超厉害的。Thank you， 真的很辛苦哎，帮我们搬行李，然后又要这样。这真的超猛的，你们看哦，你们一定要来玩这个，这个真的好好玩哦。我们的晚餐来了，我们今天在我们的小屋里面吃晚餐。小屋外面就有一个独立的桌椅，晚餐跟早餐都在这边吃。哇！然后那可乐是我们另外单点的，还有一个气氛灯。这间民宿的 feel 更好，就可以吃饭，然后这样看出去。然后刚刚那个远远的就是荡秋千的部分。晚餐布置好啦，其实蛮简单，看起来分量很少，希望吃得饱。外面这一圈是烧烤，中间是火锅加高汤进去，这个是火锅料，然后这个是火锅料，开吃。这边好爽的感觉哦！先来喝一口它的那个汤，它汤很好喝哎，是清的那种，但我说不出是什么味道，但是似曾相识。我喜欢它的汤哎，很好喝哎。希望这酱不要太辣。是不会辣的泰式甜辣酱，好吃哎，我觉得可以，因为这样一餐我们2个人才690，CP 值蛮高的吧。另外好像还有一些不同的餐点，可是这个好像吃起来是最饱而且最澎湃的那种。密集恐惧症的人请小心哦。你看，超可怕的。但好险我们的房子被保护得很好，只是进出要非常的小心，要不然他们会跑进去，超恶，不可以看。在哪里啦？在你耳朵那边。屁啦！太大。你再怕还是要记得吃，记得吃饭。太大只了，小只我可以，大只的。你看，像是鸟一样哎。床上有一只虫虫啊。你不敢用床上的虫？我敢。那你去用。不要，我今天太累了。骗人，你一定不敢。我敢啊！快点，你去弄啊！
你一定不敢，弄走，快点，你一定不敢用葱。点呐。这个就是来这边必拍的完美吊床，大家都是把棉被拿出来外面，就不是真的在外面睡觉。今天有点可惜，是因为这边著名的是云海，所以如果有云海来的话，就会非常漂亮，真的漂浮在云上面。我们今天这样拍的话，有点小可惜，就都是树，没有那种飘在云的上面。但是云海的话，好像是夏天来会比较难遇到。我们是5点起床，等6点日出，所以我们现在后面是一个日出。这个动作好累哦，我的腰整个要散了。真的很痛。这个网子你看，变成烤肉了，好美不好当。好吧，我们来看一下照片好不好看。大家早安，我们拍完照，现在来吃早餐了。这边的房型有分2种，我们选是最高级的房型，是阳台会有一个小餐桌，可以在里面吃晚餐跟早餐。但是因为我们想说昨天已经在那边吃过晚餐了，我们想要选 feel 比较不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就选择在大厅用餐。然后他们大厅的装潢也是超级的漂亮。最喜欢是这一整片木头的长桌，原本帮我们 setting 在这边，然后就可以这样看着世界之树。但是我们觉得下面那边比较漂亮，下面那边的话比较多不同的角度，可以平拍，然后或是背景之树，或是从上面再往下拍。听说他们的早餐也非常厉害，大家一起去吃早餐。我觉得泰国人真的很会，他们的早餐虽然是简单的欧式的餐点，但是他碗盘的挑选，然后还有周边的摆饰，都让一切氛围达到高点，就是拍照起来很漂亮，然后你也会觉得哇，自己是一个好幸福的人。有这个早餐，还有这碗肉粥，我觉得很特别，你觉得很真材实料。我觉得选择坐下面对了，因为我们上面超级的晒，这边就是完全没有太阳，然后你可以舒服的用餐。各位，如果你们有来，一定要记住这个位置超绝，它可以这样拍，跟从上面俯拍，然后跟这样，你看哦。这样拉过去超级的美，那种欧洲南法吗？好漂亮哦！选大厅吃饭就对了，这个位置哦，大家请记住。这间有推哦，而且昨天的洗澡水也蛮稳定的，因为住山上就最怕洗澡水忽冷忽热，然后或是水太小。像我们昨天住的那一间，它虽然很美，可是它洗澡真的是蛮困难的。这间就蛮 OK 的，它外面蚊虫虽然很多，可是进不了泡泡屋。整体而言，这间我觉得很推荐，而且少女其实也比较喜欢这一间，推荐给你们。那我先吃早餐啦。住这边真的很忙哎，退房前也别忘在这个户外的浴缸拍照。当然贴现在还有附泡泡的东西，但是千万要记住，是按摩浴缸，你要按它才会有这么绵密的泡泡。因为我们刚才想说怎么都没有泡泡啊，好想后来发现，然后就是一下下就有泡泡了，超多的，而且它是双人的，所以你可以跟你的旅伴一起在里面泡澡，很舒服。那希望这一集的分享你们会喜欢哦，可以像我们一样早上先悠闲去个飞机咖啡厅喝咖啡，之后中午再去完美的瀑布公园遮个一刀拍个美照，然后接着3点就可以露出超美的秘境民宿。我觉得来清迈这样的安排就真的蛮刚好的，2个景点，然后配一个很美的民宿，在民宿里面耍飞。那我们这次包车是找海海旅游，需要更多详细资讯我就放在资讯栏下方处哦。那如果你喜欢今天这期影片的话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、留言还有分享给你即将要来清迈玩的朋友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